突发事件：美国驻伊拉克领事馆遭到伊朗导弹袭击。伊朗为何要突然发动导弹袭击？为何又是在这一时间点？这背后到底有着怎样的大国博弈？当地时间3月13号凌晨，伊拉克首都巴克塔发布消息，3月13号凌晨1时06分，位于伊拉克北部库尔德自治区首府艾尔比勒的美国领事馆附近遭到导弹袭击。根据相关人士透露，此次导弹袭击已经造成了人员伤亡，但美国却强压下社会舆论。美联社随后发文称，美国领事馆并没有被击中，美国政府设施也并未受损，也没有任何的美方人员受伤。以色列耶路撒冷邮报发布消息称，12枚弹道导弹从伊拉克的东边发射而来，落在美国领事馆附近，但目前不能确定导弹目标是美国领事馆还是当地的机场。虽然导弹是伊朗发射的几率很大，但第一时间内没有充分证据，也不能断定是伊朗发动的突袭。但是在13号晚，又一则新闻爆出，伊朗革命卫队宣布对袭击负责，并强调袭击目标是以色列的战略中心。以色列国营媒体也随后以引述了伊拉克媒体报道的方式承认了导弹袭击事件的存在，但也仅此而已，并没有对导弹袭击事件做出过多的解释。这一事件我们怎么看待？明面上，伊朗对美国对伊拉克的一次突然的导弹袭击，很有可能是为了缓解和减轻俄罗斯的压力。但这次伊朗的行动肯定不会是明面上的那么简单，世界秩序崩塌的速度可能会超过很多人的想象。其深层次更像是一次大国之间的博弈。首先，我们要明确一点，世界并不太平，而且是相当不太平。东亚在全世界是少数的和平地区，这是因为这里有负绝对责任的中国，但世界目前的情况并不乐观。在前2期的节目里，我们分别讲了俄乌冲突不是单单的局部冲突，是俄罗斯与北约的冲突，其冲突的影响范围也不局限于欧洲东部，更多的是对全世界的影响。第1期我们讲了俄乌冲突对世界油气能源的影响，第2期我们讲了俄乌冲突对世界粮食安全问题的影响。这2点是一个国家和个人赖以生存和发展的最重要的2点。但随着世界粮食出口大国乌克兰与世界油气出口大国俄罗斯的冲突，现在都出现了非常严重的问题，所以我们得走出去看外面，才能看到世界的真实情况。伊拉克已经是人间地狱了，其人口饥饿指数比前2年的委内瑞拉还要高。亚洲西南部的黎巴嫩，全国60%的小麦都是由乌克兰供给，现在供给断了，国内的面包采取配给制。西周北部的突尼斯和黎巴嫩情况一样，面粉配给制。而埃及更恐怖，2021年的资料显示，埃及1年要从乌克兰和俄罗斯进口86%的小麦。现在双方发生冲突，埃及国内的人吃啥喝啥。目前国际原油价格飙升，伦敦伦特原油期货价格在2月底已经突破了$100。数据显示，在这一情况下，全球原油供给每天或将收缩230万桶，原油期货价格或将持续上升到$150。能源危机再度加剧，美国更是不用说，其2月份的国内通胀已经达到了7.9%，3月份更是想都不要想。欧盟也一样，通胀达到了5.8%。美国的信用完了，俄罗斯被一系列的制裁，外汇储备已经为零，牙买加体系已经处于崩溃的边缘，乌克兰当地的情况更是不容乐观。俄乌冲突已经不再是谁输谁赢的问题了，已经影响到了全世界，同时会直接波及中东和东亚地区。就像前面讲到的，世界秩序的崩塌速度我们根本想不到。这次伊朗的导弹袭击行动，其背后的意义，我们还得从俄罗斯石油被制裁开始说。拜登铁了心要制裁俄罗斯的能源出口，但这并不容易，因为全球没有任何一个国家可以替代俄罗斯的油气出口份额，光制裁是不够的。美国要想办法让俄罗斯的石油和天然气卖不出去。俄罗斯平均每天出口石油量达到700桶左右，只要美国能想办法把700桶石油的缺口补上，就能完美的制裁俄罗斯。而俄罗斯也会因为能源完全没法出口，进入经济的恶性循环，无法再支撑俄乌冲突，甚至最后大国陨落。所以美国就找到了中东的沙特和伊朗，还有南美洲的委内瑞拉，这3个国家都能够增加石油的产量。沙特方面自然是没有任何问题，一直是美国的铁杆盟友，依附于美国，使得其在中东动乱的几10年当中依旧平安无事，并且经济发达。但光靠沙特
并不能填补俄罗斯的巨大空缺，还必须借助委内瑞拉和伊朗。大家都知道，委内瑞拉和伊朗被美国制裁的已经民不聊生了，国内经济极差，人们生存都是个问题。美国以解除制裁为条件，换取委内瑞拉增加石油产量，说实话，这很诱人。但值得一提的是，2019年，美国曾想在委内瑞拉扶植一个傀儡总统，掀起委内瑞拉内战，而俄罗斯神兵天降，出动军机帮助委内瑞拉化解了危机。如果没有俄罗斯的帮忙，委内瑞拉的国家主权还在不在都是个问题。所以，在美国与委内瑞拉谈判后，委内瑞拉副总统与俄罗斯外交部长进行了会晤，结果就是委内瑞拉重申支持俄罗斯。可以看出，委内瑞拉在美国的诱惑面前，选择了对其帮助颇多的俄罗斯。而伊朗的情况就比较复杂。众所周知，伊朗和美国在伊核问题上冲突非常严重，两国的关系已经到了不可调和的地步。但两国之间还是利益最大，只要利益到位，两国的关系还是可以缓和的。美国为了让伊朗能够提高石油产量，一再的在伊核问题上退步，已经表现出了对于伊朗核武器的极大包容。伊朗获得了谈判的主动权，美国也会取消对伊朗的经济制裁，这对伊朗来说可是天大的好事儿。这种条件置换，伊朗是血赚的。但同样，在伊核问题上，中国与俄罗斯都给予了伊朗莫大的帮助。不仅如此，在叙利亚问题、伊拉克问题等一系列中东动乱中，中国和俄罗斯都为伊朗花了很大的代价。可以说，在国际局势下，中国、俄罗斯、伊朗都有着共同的敌人美国，并且中国与俄罗斯对伊朗是有恩的。伊朗拥有世界最大的天然气田，如果伊朗一旦答应了美国的要求，这无疑是对俄罗斯沉重的打击。在这种近乎国家存亡之际，俄罗斯不可能不将选择的权利捏在自己手中，所以俄罗斯作为伊核协议的6方会谈中的一员的权利，反对了伊核协议的生效，让美国巨大诱惑的交换条件成为泡沫，这对伊朗是十分不利的。俄罗斯直接背刺了伊朗，但从国家利益的角度出发，俄罗斯并没有做错。俄罗斯现在就在生死存亡之际，就算伊朗向俄罗斯保证绝对支持俄罗斯，你觉得俄罗斯能相信吗？在这个关键时刻，1%的风险俄罗斯都无法承受，所以这才有了伊朗导弹突袭美国领事馆的事件。伊朗用实际行动告诉俄罗斯，伊朗和美国没有任何缓和的可能，伊朗支持俄罗斯。最近又有新闻爆出，沙特和阿联酋已经不接拜登的电话了。看起来目前美国联合世界各国制裁俄罗斯很厉害，但美国已经到了众叛亲离的地步，美国的霸权也已经摇摇欲坠。还是那句话，世界秩序崩塌的速度比我们想象的要快，我们很可能正在见证历史。